有你陪在这，只有感谢。感谢用心对待，让我无牵挂。阿段呢？你咧唱一首走迷的歌的时阵，伊就已经干着目屎啊！啊，系啊，你甲看，年纪轻轻，确实呢，白发苍苍。是啥物代志，让你低垂到今仔日这个结果咧？思念阮囝。思念恁囝。啊。伊是去倒位？伊已经上天顶去啊。安尼哦，啊是安怎，咱会遮唔甘安尼？啊，都做事啦。嘿。啊，伫个工厂做事啊。在半楼顶搬落来，安尼哦，好、喔哦，啊，多久啊？一年前啊。一年前哦，哇，安尼做一个妈妈，当然有真多思念。对。但是反正迄都是伊的运命安排。对啊，伊嘛真无愿意啦。是。啊，咱嘛唔甘嘛。是。啊，所以放下去，放下去飞。安尼，反正伊今仔日伫个某一个所在咧修行。对，安尼嘛真好。嗯，啊，伊咧天顶个，甲你保庇，互你身体健康，謝謝家庭搁较安尼过了顺时安尼。谢谢。啊，今日要点什么歌？要点哦，蔡秋凤小姐唱的对唱的歌，哦，爱你的情歌。因为这首吼，我甲洛凡，因为洛凡是公司的新人，我感觉这个囡仔吼，就是很好，就是你都讲讲恁囝。就是很认真，很对。我看了今天笑脸那些。对，这位年轻人真的洛凡，他很认真，然后他很乖。每一次啊，他因为我比较啰嗦的一个星座，所以我要求完美。然后我一个字还是一个不好，他就会通知我，我就麻烦他，就是一定要告诉我。我儿子才38岁，真的啊，这笑脸哦。对啊。那没关系，你看到洛凡好像。对啊，所以我选这一首歌给你们唱。阿姨唱我听，阿妈妈你要加油哦。阿姨呢，所有的心情呢，拢要建设得好势。好，其实就是人生呢，一个一种安排。好，妈妈加油。好，麻烦你们啦。谢谢。爱丽牵挂。一步踏差，你用生命保护我，感恩的歌声要唱予你来听。一首爱你的情歌，是我爱你的心声。一首情歌若电影，一幕一幕也有幸福的描写。三星石点啊，有刻着咱的名。爱的酒座，今生今世袂变卦。那色的天啊，看痴情的海花，亲像你甲我。着点啊，有刻着咱的名。爱的酒座，今生今世袂变卦。那色的天啊，看痴情的海花，亲像你甲我，牵手做阵行。讲会当牵手做阵行，啊！得到妈妈听了嘛，真欢喜哈！啊，今晚来继续，哎，妈妈你要坚强哦，要健康哦，好。